前他就开口了呢？那就算任务失败。你好，请出示邀请函。邀请函？你看这个可以吗？几位小姐，里边请。谢谢。好萌，帅哥，身材不错啊。可以啊，太没劲了，有没有点挑战性啊？我说兄弟，你还到处沾花惹草，你就不怕败人品啊？2句话都没说完呢，嘿，人就爱得死去活来的，你怪我？那话不错呀，我说那老板的女人你都白想，你看那么多女朋友了，我劝你啊，收敛点啊！你懂什么呀？那种姑娘都自己骨头里，你看那眼含秋水，面带桃花，加厚是可以。他在那里。我们兵分2路，我去那边，你去那边。好，我殿后。好。你们干嘛？我来救你！张鹏，怎么不跳了？心跳呢？跳啊，倒是。糟了，尿一袭来挡不住，是尿还是不尿啊？尿还是不尿？尿还是不尿呢？我操，什么情况？
他们没死成。